各位粉丝，大家早上好。那休了2天假期，大家有没有去高雄看演唱会啦？那如果没有去看演唱会也没关系，记得要来找远发修车哦。那我们的今天的主角是来自我们抖音的客户 Lexus CT200。那车主在行驶中就听到方向盘有咕噜咕噜的声音，于是找上了我们。那经过我们检查后，发现是方向机小齿轮声音。那我们马上来拆装这台 Lexus 的方向机小齿轮，它的状况是怎么样子？我们跟着镜头来看一下。好的，我们看一下这一台 CT200H 的那方向机小齿轮这边已经拆下来了。那我们看一下内部的状况，这边内部有很多小齿轮的屑，那这边都要清除。那我们实际来看一下我们拆下的小齿轮状况，这就是它的小齿轮，这边已经受损了，中间已经不见了。那我们更换新屏，我们看一下新屏跟旧屏的状况，这边内部都已经损坏了，这是新屏，日本原厂的。那我们准备安装。首先，我们先使用强力的风枪将里面清洁干净。那清洁完后，我们还要用内视镜检查看看，透过内视镜看一下里面的状况。清洁干净之后，我们更换新屏。那里面都已经清洁干净，那我们更换新屏，更换完成。那我们准备组装方向盘，完工。那组装完成。以上的叙述呢，是我们针对这一台 Lexus CT200H 方向机小齿轮的更换步骤细节。大家看着如果有不懂的地方或是想了解的地方，欢迎底下留言，让远发来告诉你。